情诈骗讯息多，近日就有民众收到卫福部所提出提供确诊者3到5万元补助金的假讯息。花莲县卫生局长朱家祥就呼吁乡亲切勿相信网络流传的假讯息，点击相关的网络连结之后，可能会受到诈骗集团的诓骗。近来有许多民众收到一封来自疾管署简讯，内容指称确诊者可以领取3到5万元补助金，并且附上网站连结。一名女子信以为真，点选连结之后，依指示输入个人资料以及银行账号密码，甚至拍摄个人身份证上传网站。事后向银行以及卫福部求证，才得知误信诈骗集团设下的钓鱼网站。这个世界没有白吃的午餐了哈。那所以收到一些很奇怪的讯息，有人想要送钱给你的时候啊，你要特别的小心，要查证啊，免得受骗啊，免得受骗啊。所以这边再说，卫福部我提供确诊者3到5万元的补助金啊，这个是假讯息啊，然后来告诉你恭喜你可以提领防疫补贴，也是假讯息，千万不要相信啊，免得自己受到一些损伤，受到一些伤害。警方呼吁诈骗集团利用诈骗简讯谎称可以领取防疫补助金，民众要提高警觉，切勿轻信来路不明的资讯，有问题可以咨询165反诈骗电话求助。记者林杰，花莲市采访报道。